到完了，走到完了，还想走一半回来啊你？没有下雨啦，想太多了。推他一把，推你一把，哎。一家人都出来旅游。哎，按到吗？头发也乱。还没有开始爬上去哦，就已经流星，看你喘气声有多大。为什么需要哪里爬山就一定要有阶梯？后面那个很轻松哦。我现在汗流。不用，头发还是一样很乱。后面阶梯越下，等一下爬上去就越高。这是我，这是从哪里？歪嘴。OK， 现在下完这里了。那边的水是凉凉的，冰冰凉凉。啊？现在我们有爬到一半的路吗？我怎么感觉没有？对，只要去到哪里，我都一定会有这样子的地方。哎呀，听着鸟叫声，快点！这个如果是在晚上听的话哦，就会很容易入睡哦，很会做噩梦。那边是从哪里的路来的？然后刚才那个枫树的路过来，就到了这边。上去的话就到法面了，到那个大石头，那个电，巴黎铁塔在那里。对啊，喂！哇，好快哦！用跑啊？不会啦，跌倒才好看。终于爬上来了，花了2个小时。哪里有2个小时？这是我爬车爬最久的时候。哪里有？哎呀，我都没有流汗。要去拍照吗？特地爬到上面来就是拍这个视频，然后特地拍了之后再继续爬。没有了，没去，干嘛牵我？哎呀，第一个牵我，太恶了呀！恶心。知道吗？望梅止渴。没有的去巴黎，然后就看着这个讲是巴黎铁塔。对啊，你要想象嘛，世界才会美好。但是我带你去韩国的济州岛，我要骑脚踏车。神经病。没有啦，你没看你没介绍吗？没有。看起来很长。不会的，但滚的蛮快。滚的，没有关系，让你滚下去。走这边会比较没有跨幅没那么大。我太厉害。应该的。久等了。久很久。不过他现在，他的阳历眼镜被人家移掉了。刚才来的时候那还有2粒眼镜。跟我不一样。哎呀，不要跑！怎么舌头变这样小个？啊，你看一个人脸。不是啊，那眼睛太小了。这是鼻子。有眼睛可以当。真的，不过舌头比较短。
可以了，眼睛蛮好看就眼睛鼻子是吧？这是什么？一粒粒就头发。无聊，对的。真的很像吗？还会特地来这边做运动。你玩东西玩太快，什么东西？哦，放心放心，很大个。它有那种咯咯咯的声音。不是，还玩吧？没有，都有。那只乌龟以外哦。我到半路看到这个，就跑过来玩。从那边滑。对小孩子玩的。它可以承受大人的体重吧？应该可以吧？要抓紧啊！这很松哎，我怕它掉哎，要多跌。不会啦，跌不死的，受伤而已。哪里是这样？哎，对我会。哎我。是这样的呗？没有，应该是从那里。那边有高那个台，然后就从那边滑过来。滑去了，我就上一点路。痛吗不会啊，蛮好玩的。没有啊。 ？OK， 我会断掉。不会啦，你脚抬起来，脚抬起来。太重了啊你！这是 second round。你应该滑远一点。啊，你是很滑那个板。笑死我！给小雅。哎，感觉如何？哇，好玩！好玩嘞！不要啦，等一下，可以吗？啊，可以吗？然后就不下不来了，神经病！这个就不适合我爬了，等一下断掉。那个是直接倾斜。Oh my god！ 哎呀，完了，看到羞羞的事。